说我吗？因为好像现在手机都会防抖。对，然后那个声音没有办法小。可是这个就是防抖，它也没有。这个是录音吗？那也比照一下我们好了，我们可以跟他比个耶，有没有？是不是我说话的时候会变远？我真的觉得我每次手这样，你有点久。对，